各位听众大家好，我是英语权威肖画饼。学英文学了这么久，还是一句都用不上吗？我郑重向您推荐青春藤解析英语，让我们来听听见证怎么说。自从我听了青春藤解析英语，我考试都考100分哦。大家都问我是怎么做到的，我只能说7个字，青春藤解析英语。金润腾解析英语，我是英语权威肖画饼，我是见证人小布。今天呢，我们一样有我们的大来宾，就是我们的文琪。Hello， 对，文琪，还跟我们就演了这么多，就等一下又演戏的成分在了，所以等一下大家可以期待一下，自肥的部分好像又出现了呢。大概就是这样子了，大家也习惯这个套路，所以来告诉大家，今天我们一样要教2个实用的片语要告诉大家。那第一个，我们就先请我们的见证人来告诉我们是哪一个片语吧。第一个就是 red herring。 好，所以这个 red herring 是什么意思呢？ red herring 意思就是有点像是给你让你声东击西的一些转移焦点的东西这样子。好，所以我们来看一下它的定义写什么哈。假消息。对，他说的就是，是It's a piece of information that draws attention away from the real facts of a situation. Yes. 好，就让你有点被那种迷惑了，对不对？被误导了。所以他就说，为什么这个叫做 herring 呢？ Herring 是什么东西啊？ Herring 是一种味道很重的鱼。对， herring 就是那个啊，是它中文飞鱼吗？还是什么鱼？飞鱼哦。Herring 对，Herring 叫飞鱼，没错。OK， 所以飞鱼就是味道很重的鱼。所以呢，他说为什么呢？要叫 Red Herring， 是因为 If you're hunting with the help of a dog and the dog smells a herring, it will be distracted by the strong smell。比方说要用什么气毒犬呐、还是那种要狗的时候闻一闻，它可能闻到那个飞鱼的味道之后就被带走了，其他味道就被掩盖了。没错，所以就是这样子啦，就是因此而分心的一种假线索的感觉哈。Yes。例句，我们请我们的既然今天今天不是我当那个权威了吗？给文琪了，所以来文琪。为什么 ？The police investigated many clues, but they were all red herrings. 警察怎么样？调查了很多的线索，但是都是假的。没错，都是一些误导的，不是真的讯息哈。那我们就来看一下。这一阶段的青春藤解析英语状况句会发生什么事情呢？我们就来我们第一段的状况句，算是比较顺应这个节气，我们到了新年了，圣诞节的这个圣诞剧才刚演完，马上就到新年了哈。所以我们来开始我们第一段的状况句。为了迎接鼠年的来临 ，Mandy 终于决定鼓起勇气，带她的小男友 Ken 在大年初一这一天。见家长啊 ，Jessica， 你知道啊，我那个小男友 Ken 啊，他最近一直吵着想要见我的爸妈耶，说什么啊，大年初一一定要来拜年。What? Meeting your parents? Doesn't that mean you're going to get married? 结婚？我再也不结了，赡养费也赚够了，该是我享享清福的时候了。所以你看 Ken 小我10几岁，我还不是想要游戏人间呢、但你又不是不知道我妈很在意年纪，带个小男友回去她还受得了啊？怎么知道这个小男友不晓得哪来的想法说要对我负责？ So if you don't want to marry him, you can pass him on to me、这我怕你吃不消啦，昨天差点脖子都扭到了，体力不够好还不行呢。So are you going to take him to see your parents? 这就是我想跟你说的哈 ，Jessica， 我们是真正的朋友 ，right? I'm not sure. 好了好了，别害羞了，我们都一起走过这么多风风雨雨，还在彼此身边，我们坦诚相见这么多次，我连你屁股上有几颗痣都知道。Shh! Don't tell everyone. That's my darkest secret. 所以这次你一定要帮我呀，不然哈啊 ，Jessica 的屁股哟。Hey, okay, you got me, okay? So, what do you want me to do? 你看我们身形相仿，
五官的部分啊，远远看也是有几分神似啦。You want me to be your fake twin sister? 姐妹啊，我们本来就姐妹啊，是你要扮成我妈啦。Your mom? No way. It would be too fake. 不会啊，我觉得很有说服力耶，你就是不二人选。This is crazy. I'm too young to be your mom. How about I'll come with you and we'll deal with this together? 你又不扮我妈跟来干嘛？Two heads are better than one. I'm really good at handling parents. 嗯，也是啦，我妈好像也蛮喜欢你的。你要来就来吧。大年初一当天。So, you're Mandy's boyfriend, Ken. Oh, yes, I am. Nice to meet you, Jessica. I believe you and I will be good friends. Yeah, okay. You're cute, so whatever you say is right.Jessica, 你可以克制一点吗？哦，我家的 Ken 还小，不要把他带坏了。I'm older, so I can teach you a lot of things you don't know, young boy. Jessica 的屁股上。Okay, okay, let's go inside. 哎呦，还知道回来呀？一年到头见不到几次面，每次来都还要拿钱。Sally, long time no see. You look younger than the last time I met you. What did you do to look so gorgeous all the time? 哎呦哎呦，小嘴可真甜呐、啊！来来来，阿姨给你个红包，有赏有赏。咦，这位小帅哥是？Nice to meet you, Sally. I am Mandy's boyfriend, Ken. It's an honor to be here with you.男朋友啊，都没听他讲过耶。That's because she wanted to give you a surprise. Surprise! 好吧，嗯 ，Ken， 你看起来很年轻耶，今年几岁了？Although he looks young, he is really nice to Mandy. See, this is the handmade card of their first anniversary. So sweet. 好，那你当过兵了吗？I don't need to because I was born with a visual problem. Yeah, he is a colorblind. 这样啊，不然你念研究所了吗？ Actually, I'm preparing for the entrance exam. 什么？你还没念哦？怎么会还没念呢？ Speaking of MA degrees, I prefer Harvard to MIT. Oh, but I will choose Oxford. I like British accent.Harry Potter, Costco, The Tube, Your Majesty. Jessica, 你来一下。你为什么一直要帮 Ken 回答啊？ Don't you see that I'm trying to help him here? Your mom keeps asking about his age. My answer is just red herrings. 啊，所以第一阶段的状况剧，哇，所以看到这个算是。有种神鬼交锋的感觉哈、哦，攻防战的感觉。所以到底发生什么事情呢？鼠年，而且我们的 Mandy 竟然交了一个新的小男友，叫做什么呢？叫做 Ken 咯。是 Ken 啊，是我们可爱的 Ken。可爱的 Ken。好 ，Ken 这个小男友看起来对我们的 Mandy 是忠心耿耿的感觉。嗯，所以想要见家长。对，让 Mandy 好烦恼哦。Mandy 为什么烦恼呢？因为他再也不想结婚。他想要游戏人间，所以才找了这个小男友小鲜肉，没想到这小鲜肉竟然对他这么认真。对呀，看起来 Mandy 的魅力是不可小觑了。不要以为你这一次你也 Mandy 就这样了。好啦，总之Mandy 为什么要找 Jessica？ Mandy 本来打算是让 Jessica 假扮他妈，让 Jessica 很受伤。是妈的部分哦，本来是姐妹啦，怎么会变成母女了呢？对呀，Mandy 就是要马上拿出友谊牌，是希望让 Jessica 回心转意，让她顺利来当妈妈的角色。结果后来到最后，她觉得温情牌可能不一定有效啦，但是什么东西很有效呢？把柄。没错，这个把柄是什么呢？就是 Jessica 的屁股油，几颗痣？到底有几颗痣呢？不晓得在今天能不能够揭开这个神秘的面纱。这跟浩哥的英文指考成绩一
一样。他公布嘞，公布了吗？真的吗？公布了，公布了。我没注意耶，就在那个我们师大附中的校长秘书不断要求他的三步政策。然后我有看到校长秘书的 po 文，所以结果是多少啊？好像就是60吧。哦，还好。对，可是这好像是浩浩最拿手的一科，他最拿手是英文，怎么会这样？所以我想主秘才就希望他不要公布吧，所以请浩浩也要来多听我们节目，对不对？才可以考更高分哦。那我们再来看一下，他最后呢，还是不晓得有几颗痣啦。总之呢，最后 Jessica 还是跟去了，因为 Jessica 他觉得他在哪个方面很拿手，对，搞定长辈方面很拿手，嗯。一进去的时候发现呢 Ken 这个时候感觉出来非常诚恳，嗯，但是呢这个妈妈感觉不太好对付哦，她一看就觉得她年纪很轻，对，看出来她这样子不断的问，她问什么问题，今年几岁了， Jessica 马上转移焦点，四两拨千斤，一个 red herring， 对，一个 red herring 是什么呢？一个 red herring 丢出去了，就是 handmade card of their first anniversary， 哇，周年还做手写的这种手做的卡片，他哪来的那个人家的卡片？随时有照片吗？照片分享。对对对，随时都有准备好，他已经有备而来了，准备好了。嗯，那再来呢？这个死缠烂打第二招，那你当过兵了吗？那妈妈想要就是当过兵的，觉得比较。没有吧，妈妈只是要年纪比较大一点的。哦，有当兵代表年纪够，啊，年纪比较大，没想到他竟然没有当过兵，为什么呢？因为还在念书。对，他说什么呢？他说，I don't need to because I was born。然后Jessica马上接下去了，真的很好哎，born with a visual problem。对，哦，就可能他原本是要讲。他哪一年生的？他搞不好可以说他是 I was born in the US， 那就要讲一些咖啡话了，对不对？如果是2000年后的，好，总之呢，嗯，看得出来，他就接下去没有这种色盲这种疾病呢，就是一个比较没有这么严重嘛，对不对？色盲不能当兵哈，应该是真的吧？对啊，对啊，但是色弱药哦，因为消化饼就是这样子，没有办法逃过兵役。好，再来，那是第三问出现了。第三问，念过研究所了吗？发现，嗯，竟然还在准备考试，那当然是不行的啦。Jessica 就马上再转移话题，说他什么想要去念哈佛啊？对，但是他最想念其实是牛津，然后再继续念了一些什么，一些 British accent， 什么 Harry Potter， 为什么 Costco 是英文腔我也不懂，yeah, ？Costco 是英国的吗？美国是 Costco。Oh, 英国是 Costco， 我刚刚念错了Costco，The Tube， Your Majesty， Your Majesty. 所以 Harry Potter 当然是 Potter. 对 Potter 那个是最能够展现英国腔，那个，没有啦，英国腔是 Harry Potter， Potter Mr. Potter， Mr. Potter。那我们再来看一下这个 Mandy 终于按耐不住了，想说为什么问题都是 Jessica 在回答呢？ Jessica 才跟他道出他的用心良苦，对不 对, 对，都是 Red Herrings、yeah. 休息一下听广告啦，快报快报，青春爱消遣十周年演唱会，谢谢大家陪我们走过十年，请让我们有机会用歌声亲自跟你们道谢。想要参与节目的第一次，见证小画饼小布正式出道的历史时刻吗？你千万不能错过，因为这次没人来，可能也就没有下次了。这次演唱会免费入场，座位只限50名，先抢先赢，请大家赶快记得上 AcuPass 网站搜寻青春爱消遣，记得先注册 AcuPass 的会员，让我们明年2020年2月2号下午2点不见不散。要得知演唱会的第一手讯息，记得密切锁定青春爱消遣的脸书和 Instagram， 当天出席的各位王小姐也会有独家的神秘小礼物哦。この番組は田山竹圣山的山，建筑的竹，芝芝、莎莎、风鱼、Sean、 Emma 宝贝、 Lina Chen 支持香港的 Yellow 水饺小乳妹、士林熊仔、新竹的小野、钢铁王小姐。ご覧のスポンサーの提供でお送りします。
现在收听的是最年轻的电台，最有活力的 DJ。大家好，我是蔡康永。好，接下来我们来看一下下一个片语是什么呢？一样，请我们的英语权威文琪告诉我们是什么片语。In the doghouse. What does it mean? If you're in the doghouse, someone is annoyed with you and shows their disapproval. 被关到狗屋里面去了啦，表示一个没有有点跪算盘的感觉吧，我猜。对，好，就是你觉得很烦，你觉得不行的。I'm in the doghouse， 好被别人讨厌咯，觉得太烦了，就是 in the doghouse。那我们来看一下例句的部分，我们请我们的见证人小布来念一下吧。I'm in the doghouse. I broke Sarah's favorite vase this morning. 好，所以因为打破花瓶，就是因此有没有 in the doghouse？ 那我们就来看一下第二阶段的状况句，又会有什么样子的剧情啦？好，到底能不能够成功化解这场过年的高手过招呢？好，来看一下第二阶段的状况句，在新年的 Mandy 家。Mandy 的妈妈继续和未来的女婿 Ken 来个攻防战。新年要注意安太岁哦。你是属什么的？ Yes, I'm a rat. 哦，那小 Mandy 两岁啊，这样姐弟恋呢？照你以后会不会外遇呀？ Mom, how could you say that? My love for Mandy has known no bounds.I never meet anyone as beautiful as her. 红颜易老呀，你现在看她这样，未来没几年后，她就变成像我这样，你到时候还这么年轻，怎么办？ No worries. There are many ways to look younger nowadays, such as plastic surgery. Mandy is beautiful just the way she is. She needs no change, and I'll love her forever.Mandy 啊，你听听人家说的好听，到时候就跟你爸一样，每天在那边不安于世。上次还给我跑去泱泱的见面会，都几岁的人了。Sally, I remember you also went to 许光汉's fan meeting. 那个不是啦，小孩子不要乱说哈。来来来，发红包喽。Thank you, 恭喜发财。Wait, where's Mandy?Mandy， 在啊，叫什么叫？真是的，这么大年纪还敢领红包呀 ！I'm sorry, I did this out of manners、啊。姐姐不是在说你啦，你要那几个都可以。我是在说那边那个阿姨，还不知道在说她呢。Hey, Mandy, so I completed my task. A great help, right? 是啦，真是个大忙哈。帮了一个大倒忙，现在好了，我妈也不敢问了。Ken 通过家人这关啦，明天就要娶我啦，我后天就变黄脸婆啦。我要请你来，是想说你每次都把事情搞砸，这下可好，要你搞砸你却没搞砸。Wait, what? I thought the reason I'm here is to help Ken avoid awkward questions. 我什么时候这样说过了？你说啊，几分几秒有说过？你自己倒带回去听。我是要他知难而退耶，现在怎么办？都是你提什么许光汉啦，你还不知道我妈当天为了去参加他的见面会，还瞒着爸爸去电波拉皮耶，还叫小阿姨借钱。你看你一提，他现在一句话都不敢说啦。I didn't know that. Now I'm in the doghouse.好，这一点现在的状况剧。Mandy 生气的，人家三七七，文琪要 fade out 了。好，所以我们感谢文琪今天非常认真的跟我们在一起胡闹，想胡闹更久，但等一下晚上有人要来吃饭，哇，自备料，好哟。所以我们欢送文琪，希望下次还有机会，至少。卖个关子，告诉大家，如果你有认真想要来参与一些活动的话呢，
可以期待一下哦。好，那我们今天就到这边啦，我们欢送文琪，文琪拜拜。大家来我的店里吃饭记得先跟我说你是听众，不要太晚说。对对对，太晚说会让文琪感到有点错愕。有时候我是一只金鱼。好，拜拜。好，所以他到底发生什么事情了呢？第二段他发现什么事情？ Mom 本来还有继续想要保持火力全开的状态，继续追问 Ken 的一些问题。对，我只能说妈妈也是非常厉害，她想了大概 几万种可以问她关于年龄的方式。对，她现在问的是什么呢？你是属什么的？生肖。生肖的部分。好，结果发现她回答的是 I'm a rat， 我是属鼠的。所以呢，属鼠的这样掐指一算，发现是几岁呢？她觉得她小 Mandy 两岁，所以大概今年大概就是36岁左右这样子。是的。所以 Mandy 已经38了。哦，天哪，平常这边装那么 UK。 好，是不是已经38岁了呢？这样一算出来呢，妈妈以为是小2岁，36岁，殊不知其实是几岁呢？殊不知应该是小了14啊，14岁。对，变成24岁咯。 Ken 没有想到他竟然还反驳妈妈说怎么样不会外遇的。对，妈妈倒是对自己的女人没有这么有信心了。觉得什么红颜易老，你看看妈妈好像都这样吧。好像是啊，为什么啊？我妈妈都要看衰自己的，唱衰自己的儿女，因为想以这个为乐，不要给她发臭吧。哦，所以反正是个体贴吗？是一种体贴吧。我以为就是很命欸。不是吗？你要看你要怎么解读啦。对，好，所以总之呢，这个 Jessica 说不用担心，因为有什么，现在我们都是21世纪了，是我们有各种的，不管是一些玻尿酸的部分啊，看看电视上打开哪个明星看起来不是都是冻龄吗？是得医美的技术很发达的。妈妈觉得这样的好听话听不下去啦，因为有爸爸当作潜力。爸爸去什么见面会呢？洋洋竟然不是来青春爱消遣的，怎么会这样？我们也有广播界的洋洋啊。谁呀？你啊？小布呀。贱耶。好，到了2月2号，我们就可以看到广播界洋洋。不要啦，拜托。哎，大家会不会很失望啊？会不会 当下进来以后就立马掉头就走这样子？不会啦，我觉得大家至少就跟见网友一样嘛。你发现他是个恐龙，你还是至少把这场听完嘛。是吗？大家都这么好吗？回去写日记的时候再说。哇，什么广播界洋洋哦，听那个听在那边好笑。对，好，所以总之呢，嗯，他说他去了央的见面会，但是呢 ，Jessica 这个时候，嗯，为了要转移这个注意力，竟然把妈妈的料也抖出来了，什么料？他说他也有去看见面会啊。谁的见面会？许光汉。这个很值得去看吧？对啊，不得不说许光汉，但最近那个很红哎，你有 follow 到吗？想见你啊。Yes。没有看。好，非常的爆红。哦，你有看哦。我正想要追啊，里面有施柏宇啊。哦，我爱施柏宇。对，好，所以总之呢，这个许光汉让 Man 妈神魂颠倒哈，惹得 Man 妈那个料一抖出来之后，只好怎样？闭嘴了，发红包咯，转移注意力。是，好，到最后呢，这个妈妈解决了啦。嗯，没想到 Mandy 竟然生气了，气扑扑的点是什么呢？原来Jessica 要来不是为了要帮 Ken 的，对，是为了要把 Ken 赶走的。完全搞错方向了呢。完全方向反方向哦。因为今天通过考验了，明天就要结婚了，后天就变黄脸婆了，也算是一个滑坡理论一个很好的也太快了吧例子。好，所以总之要搞砸却没有搞砸，只能说 Jessica 在这方面第一次新年算是一个进步，但是呢也算是一个失败。对，最后呢 ，Mandy 说：“为什么要提许光汉呢？这就是一个败笔了。”对，因为一提，妈妈就不敢说话了。参加他的见面会要干嘛？要电波拉皮啊！而且不只是电波拉皮，这个钱从哪里来？还跟小阿姨借钱。只能说小阿姨也是蛮慷慨的嘛。对啊，竟然为了他的幸福，对，真的是。是个粉丝见面会。看爸爸去洋洋，妈妈去许光汉，因为这样家庭才能继续走下去吧？我想。对。我觉得很多时候你去问那些什么30-40年的那种婚姻，其实持久的秘诀就是什么，就是他们常常去他们自己偶像的见面会，就是他们自己一定是有一些陪你的时候想的是他，婚姻才能够维持下去。
你有必要这样吗？搞不好人家没有啊。好，所以今天的这个鼠年的状况剧都要地方献上给大家啦。那我们再来看一下这两个片语是什么。第一个片语叫做是 Red Herring。 好， Red Herring 是什么意思呢？假讯息来误导你的。对，一些假的讯息，它讯息本身可能是真的啦。哦，应该说所谓假是说你是想要你要破案的话，破案的话对你来说没有帮助。对，就是一些应该是转移焦点的，模糊焦点，对，模糊焦点无关的一些线索这样子。对对对对，啊，叫做是 red herring。Yes。 那接下来呢，下一个呢叫做是 in the doghouse， 就是什么意思呢？ Yeah。被罚去关小黑屋的意思吗？对，就是觉得你很烦，非常糟糕这样子。In the doghouse， yes。 I'm in the doghouse。Yes。 那今天的两个实用的片语就交给大家啦。那不要忘记，我们2月2号，好，希望可以大家相见哦，不见不散哟。我现在就非常的想当天不要出现。哎，小布现在就是你知道吗？明星就是会这样子的。虽然经历过大风，当然还是会有点怯场。我们就是要给小布最温暖的鼓励。我那几百年没有上台表演这件事，哎，拜托。不管当天出来他长怎样，你们都要说他就是广播界的徐若瑄，是不是？那肖化饼要是广播界的谁？你要当谁？看你啊。我觉得我应该好歹可以当一个那个吧，好歹可以当个雪原希子吧。到底为什么？为什么你是水原希子，我是许若瑄？年龄也太有差距了吧！好啦，总之到时候大家看到的时候，太害怕那个冲击的话，是，你就在我们走出来那一刻戴上墨镜，对，不要被我们的那个光芒给震折到了。因为不得不说，肖浩鼎真的很长远的时候，就见网友的时候，然后你可以感觉到他们一见到你的时候，眼神失焦了一秒。为什么你跟赵你是多会 P 图啊？有差很多吗？我就没有啊。那为什么他们觉得差很多？好，总之，所以当天如果大家先回去先练习，应该说大家应该对我们想象没有什么，没有错误的想象。对啊，应该没有什么遐想吧。我们非常丑，我们丑到不行。也没有这么夸张啦，就是正常人好不好？就是路人啦。哦，我说这样打预防针，他们就会有这种惊喜的感觉啊。惊喜，我觉得我们本来很丑。对，还不错这样。对，还不错自己讲。我们丑的程度也不好意思举例啦。对，然后提醒大家要写信哦。嗯，对，我们的新单元青春有变通，就请大家现场直接把信，或者是你要抖内我们一些现金捐款的话，也欢迎你直接放在你的信里面，让我们能够在回信的时候好好的颂扬你。嗯，因为毕竟我们是一个圆梦的演唱会。所以呢，没有任何的赞助，也没有任何的都是我们自掏腰包，我们就是类似一个唐崇盛的感觉吧。有没有就自费出专辑啊这样子，圆梦歌手。对，嗯，可以这么说。好，所以希望大家务必可以有钱出钱，有力出力这样子。听完了新春特辑的青春藤解析英语，还是要来一起听一首歌。这首歌曲就是来自于 RVNS的 Somebody， 非常好听的歌送上给你。那也不要忘记，如果你喜欢我们节目的话呢，一定要去我们的 Facebook 还有我们的 Instagram 跟我们互动留言分享按赞，而且也不要忘记赶快新的一年把我们推荐出去吧，让大家看到哇有这么棒的一个 podcast 节目，不分享出去真的是太可惜了，对不对？那也不要忘记锁定我们青春爱消遣，还有一集大家最期待的就是我们的 Christmas Nannies， 今年变成 New Year Nannies 了，不要忘记持续锁定，让两位 Nannies 给你来解答人生疑惑吧。I'm with you.
Somebody, somebody, somebody.